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19公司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行政院无要副书在委法，那被立委宣布提案要弹劾赖总统，要求总统到国会说明，嘛要伫全台湾办弹劾公听会。巴拿马得到世界冠军咖啡豆业者指控台湾的乌克兰咖啡未计划，业者出面回息的检方嘛已经在侦办咯。中国 TikTok 宣布讲，甲超过8成的美国资产未予甲骨文等美国企业组成的公司，按说明年1月完成交易。来看行政院长杜英泰无要副书在委法修正案，总统赖清德嘛小听。那被立委早起是宣布讲要提案来弹劾赖总统，嘛要求总统爱到国会说明。总统府表示讲，在野党的提案，就证明讲咱国的宪法立法院是会当制行总统，无行政滥权的问题。也毋过哦，弹劾案要成立，需要2/3的立委通过，佮爱大法官2/3同意，所以至少就爱有9个大法官同意。也毋过哦，目前大法官只剩8个。赖清德下台。大声话口号，国民党甲民进党立委19早起伫立法院议定门口召开记者会，宣布要正式提案弹劾总统赖清德，搁展开全国的公听会。弹劾违宪总统，守护台湾民主。那被立委做伙批评赖总统和行政院长杜英泰对国会通过的法律案无附属、无公告、无执行，行为已经是毁坏民主宪政。那提出弹劾案，搁要求赖总统到国会说明。总统可以借由不公布法律，使得国会3读通过的法律形同具文，我们的民主宪政即此崩坏。赖清德已经称帝，赖清德已经完全不在乎全国的民意，国会已经没有办法来监督这个总统。这个怪兽的总统。根据总统弹劾案的流程，爱由立法院全体立委一半提议，2/3决议通过，再送到宪法法庭审理。参与评议大法官袂使比10个人较少，若是大法官现有总赢2/3同意，而且同意人数袂使比9个人较少，弹劾案就成立，比弹劾人面临解职。在野党所采取的这2项大动作，其实恰恰好足以证明，在宪法上，立法院是有手段可以对行政院长和总统进行制衡的，那么这没有所谓行政滥权这件事。那宪法法庭已经在去年由国众联手2修宪诉法，造成法庭的瘫痪。宪法法庭既然无法运作，那立法院要如何弹劾总统？这就是喊喊而已。在野党立委要提案弹劾总统，面临2大挑战，其中爱2/3的立委决议通过，以113席立委来看，爱有76席的立委决议通过。不过立委有51席，恐惊是一个难关。所来就是目前大法官敢若8个人，不过弹劾案要成立，其中一个条件就是同意人数袂使比9个人较少，这原来是这项条件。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昨立法院的司法委员会通过拿八临时的提案，牵制行政院长杜英泰，嘛邀请监察院弹劾。监察院今仔早起是1年1届的巡察行政院院长杜英泰伫咧致辞的时强调讲，伊无要附属是不得已的做法，嘛呼吁条件会当回归现行的体制来讨论。唯有暂时让它没有办法生效，所以不予附属，是现在穷尽各种救济方式当中不得不的作为。但也同时引起很多的宪政秩序的讨论，我觉得我们都欣然面对。但是我要强调的是，依照宪法第37条所做的不予复议的这样的一个决定，最终目的是希望能够回归到宪政秩序理性讨论的这个领域当中来。只要能够回归到中华民国宪法跟增修条文所列的所有宪政机关，整个国家中央跟地方机关当中，能够依照法律秩序来、宪法秩序来，我们还是可以找到一个适合解决的问题。杜英泰表示讲，针对立法院提出争议的法案，行政院已经进行各种见证救济的办法。那真正附属在违法编定违法的预算，会造成国家财政重大的负担，所以决定无要附属是慎重的决定。再看早暗7点半，花莲发生规模5.2的地震，深度是31.6公里，上大的震度是伫花莲的盐寮4级。气象署嘛提醒讲，未来3天内嘛有可能阁有地震尾，要爱注意。
警方对落来的物件摇来海去，手机还佫传来国家级的警报，车库内底车辆震动害。12月18暗时7点32分，花莲规模5.1的地震，上大的震度4级就伫咧花莲。气象署指出，震央是伫咧花莲县政府东北边18.3公里的所在，也就是花莲近海，深度31.6公里。宜兰县震度3级，南投、桃园、新竹县市、彰化市是2级，台中、台东、苗栗、台北等县市是1级。在盐寮这边，它的4级其实大概只有持续大概3秒，因为它要达到国家级警报发布标准，所以我们有针对花莲县的部分发布国家级警报。菲律宾板块跟阿尔道板块碰撞击，而且是一个转弯交界的地方。有地震有感觉到吗？骑脚车这边感觉到。在地民众反应无啥共款，有的因为当日无用，所以无啥感觉。也有人认为讲，对花莲人来讲，这届地震犹阁算小的。气象署指出，以这届地震震央的地点来看，过去自1990年统计到今，拢总有20届规模5以上的地震。这个地方本来就是地震好发的一个区域所以经常会发生规模比较大的地震。那在预期后续的活动方面，可能不排除在未来3天还有规模4.5到5的这个地震发生。加在这届地震各县市并无传出灾情，气象署呼吁民众未来几天要着保持警觉，因为随时有可能会发生地震尾。记者综合报道。台湾食地震，经济部捌公告台湾活动动站分布图，甲台湾的活动动站分做是第1类甲第2类。也毋过，互监察院纠正讲，这恐惊互外界误会，轻视第2类活动动站的风险。经济部地控中心嘛指出讲，已经修正，未来袂阁区分，嘛拢会甲这列做是搁在可能会搁在活动的动站。地震若来，天地拢伫摇。台湾伫板块各界所在有真侪动站，北中南各地拢捌发生地震灾情。监察院指出，经过约顺确定动站分类，甲地震渐细无关系，风险拢同款。随上1999年引起921地震的车人埔动站，嘛当年列做第2类活动动站。这种分类造成灾防单位对第2类活动动站无哩注重，包括内政部2届修正发布的新版的内政规范，敢若考虑第1类活动动站的近动站效应。即马这种的分类去予监察院纠正，是源头误导风灾。1万年以来的，那时候就把这种再把它分成第1类，这个只是近年资料上面的完整性，那但是这样可能会被人家误解。只要是活动断层，我们都应该纳进去防灾的考量啊。经济部表示，2025年以前的版本是甲动站分做第1类、第2类。随上经济部伫2025年10月修正推出新版本，即马拍开经济部地方中心的网站，会当看到修正了后的成果。36条动站无分涉水、无分点级，拢列出来。专家嘛建议考虑建筑安全，应该点开半点。在那个第2类断层它动的话，它的实际发生的地震力会超过我们原设计的水准。站在专业的立场，我们觉得应该是做一个全面性的盘点。针对法规，内政部表示，设计规范已经当地修正。经济部嘛讲，早伫2022年透过公函、官网甲新闻稿加强说明，明确指出分类并无定有是地动渐细，也是危险度的关键，补救演过的人捌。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昨海巡署发现，讲有4只中国的海警船驶超过金门限制水域线，甚至驶到金门禁止的水域，严重破坏区域和平甲稳定。海巡署嘛以制止海警等强势做法来驱离中国的海警船。中国海警船146.5，这里是中华民国海巡署 PB100拐山艇广播。你未经许可进入我方水域，你的行动已影响我国海域秩序及安全，请立即转向，尽速离开我方水域，否则我船将依法采取必要行动。海巡署表示讲，中国海警船恶意来驶人，咱国海巡冇派出专家来应应，接近禁逼中国海警船制止海警，佮用公报来驱离对方的船舰。海巡署谴责中国海警船是条工要破坏区域和平稳定，嘛强调讲一定会捍卫咱国家的主权甲海域的安全。再来看中央银行展开第4季的理监事会议，决定讲无要放任第7波选择性的信用管制。总裁杨金龙是表示讲，不动产市场过日的状况有较降温，也毋过是个无讲介满意，所以会继续来维持信用管制。
也毋过考虑到不动产贷款的指标有下改善，所以明年开始，银行不动产贷款的总量会交予银行内部家己来管控。牵动房市交易量甲刺激第7波3级性信用管制，央行办事宣布看到成效，毋过也阁无满意，会继续管制未放零。面对央行讲话，过来建商烦恼，产业会崩盘。这一锅水呢，把它降温降到变成冷水的时候，政府还要再用火柴再把它烧起来的时候，恐怕会很长的时间。建请政府能够适度的宽松，不要把这个产业把它打垮了。短期之内，在投资以及多屋族，甚至是比较小型的不动产开发商，在贷款条件上仍然是较为紧缩的。那目前市场上呢，会以自用的一个买盘，那么这个部分来作为一个支撑。而事实上，在这次的央行的动作比较类似是精准的一个导流，而非全面的一个松绑。房市管制政策无放零，国内公共银行表示，对央行将不动产放款总量回归银行内部控管，是咧找找房市健康发展的平衡点。预期第7波信用管制可能会在明年下半年放零，展望明年房市无确定性也是真悬，短期内房市交易量恐然也是真歹提悬，预期厝价维持盘整。针对申请案进路带来房市就真紧，央行总裁殷庆良承认，处理申请案代价真悬，因为政策的好处是协助少年人买厝，歹处是成过零，银行一些经济受新冠这个屁股死严格来审查。对央行来讲，造成这种市场上成交量急动的情况，再加上说民众出现房贷荒的一个情况，就是央行所谓的一个代价。专家认为，目前厝价内1万无达到，央行预期加上在政府可能在明年宣布申请案2.0继续上路，政府恐惊协助青年买厝，甲打入厝价之间要安怎做才能袂当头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巴拿马的咖啡业者伫网络指控讲，咱台湾正出名的乌克兰咖啡根本是无向因买过世界冠军的艺伎咖啡豆，所以认为咱台湾业者卖的是假货。乌克兰头家今仔嘛出面回击咧，强调讲这是员工的疏失，表示错误会来检讨，消费者嘛会当退货。检方目前嘛已经在侦办咯。知名连锁咖啡欧克寮传出咖啡豆飘是不实，公司各站出面甲消费者回击咧。这次的事件造成的影响，除了对社会大众以及相关合作单位诚挚道歉外，我们也彻底检讨相关的流程。巴拿马知名咖啡庄园主人威廉分别伫11月甲12月透过面册指控欧克寮甲乌金两个咖啡业者无采购青豆，选两改用因庄园的名卖顶级的假砂咖啡豆。台中市食安处11月26日前往稽查，确实发现一款产品的标示甲实际原料来源不符，违反食安法。设有违反食安法第15条的规定，已依照第49条规定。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他的理解是没有买索菲亚，为什么标索菲亚？而我们里面的同事是跟威廉先生买的，在查询的时候是查询到索菲亚，造成这个误会，造成这个误植。欧克寮解说，去年确实有甲该庄园进口另外一款青豆，不过因为第一线的员工行政流程顶达，标示错误的产品名，地主产品标示做价效较悬的顶级假砂咖啡豆，除了承认管理上的疏忽，嘛将标唔对的产品全部落价，提供消费者退货。伊嘛得到该庄主威廉的谅解，目前协同和解。这个行为确实是违反食安法，台中检方嘛开始侦办。涉嫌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等规定，函请本署侦办。本署已于12月9日分他案，现由检察官侦办中。检方表示，本案是经过食安署函送，欧克寮表示会全力配合并尊重司法调查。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国际新闻来看，顶礼拜面册有一条法国发生政变的新闻伫网络传播，这是一条 AI 做的假新闻哦，有超过1300万解收看的记录。各有非洲国家的元首传信息问法国总统马克宏来表示关心。马克宏是有要求 Meta 爱甲假影片落架，也毋过 Meta 说伊无违反平台的规则，拒绝嘛引起争议。马克宏伫10日出席公开活动时强调讲。假新闻危害到公共安全，政府应该要有权利来处理。
For now, unofficial sources are describing a coup d'etat in France led by an unidentified colonel and the possible toppling of Emmanuel Macron. Live from Paris, the situation continues to develop, and as you can see, supporters of the colonel have taken to the streets. 这两条分别伫初9和11出现伫面册的假新闻电影片，观众若无进一步查证，将有可能就互骗着啊！看起来敢若真诶新闻特派员提有媒体标示的卖句，伫埃菲尔铁塔头前表示法国发生军事政变，伊后壁毋但有规身躯拢是武装的军人出现，空中阁有军用直升机飞过去，专业的新闻摄影想要翕，拢无一定翕会到的关键镜头，因竟然拢翕到啊！搁做现场的连线报道做甲干那真诶。真的影片，无过一日啊，就互看过1300万摆，就连非洲友邦的国家元首拢准是讲是真的，搁真烦恼，较紧用简讯去问马克宏，问讲伊即马敢有安全，敢有需要帮助。A Facebook message that said, "Dear President, what's happening in France? I'm very worried." 马克宏伫收到信息了后，一开始是感觉讲这有够含的假新闻，内容是好笑甲有趣，而且随着要求执政团队来调查，而且向面册母公司Meta来举报，要求改这明显引起动乱的假新闻落架，但得到的回复是这无违反平台的使用规范，拒绝拆掉。When we have manifestly fake news that endangers public safety through destabilization, it must be possible to take them down. 这假新闻影片就安尼继续挂伫面册。一直到17早起才红清除。马克宏前一天伫马赛参加媒体读者的座谈会的时阵，特别用这个例说明严格规范所有媒体，含有必要来禁止青少年使用社群网络的重要性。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中国的电影因平台 TikTok 为着要伫美国继续生存，决定要甲超过8成的美国资产卖予甲股稳定投资者，按照明年1月就完成交易。偏颇资讯甲路头顶外媒19报道 ，TikTok 制片长周受主18摆时，伫互员工的备忘录证实，母公司字节跳动已经互美国以及全球投资者签署约束性协议，要卖 TikTok 美国业务80%外的资产，通符合美国法律要求，避免伫明年1月面临禁令。根据协议，新的实体叫 TikTok USDS 有限责任合资公司，美国科技界的甲骨文私募股份公司银河加阿布达比主权财富基金 MGX 会持有15%的股份，和这间美国合资企业持有50%的股份。字节跳动的现有投资者附属机构会持有30.1%，字节跳动也是本身保留19.9%的股权。回顾这场风波，为2020年川普第一任总统时期，捌以国家安全的理由想要封杀 TikTok， 不过川普伫去年竞选期间态度转变，甚至亲身使用 TikTok 来吸引少年选民。佮伫今年3月受访的时阵，表达对这项交易真有兴趣。We have a lot of interest in TikTok, and China is going to play a role. And so hopefully China will approve of the deal, but they're going to play a role. But we have a lot of interest in TikTok. 这项交易一定伫明年1月2日完成，这嘛代表困扰 TikTok 真侪年的美国国安纪律甲禁令的威胁，有希望因为新合资公司的成立暂告一段落，互1.7亿的美国用户会当继续使用这个平台。公司新闻郑伟仁编译。过来消息来看，台南的新市有一个大牌发现一个才5个月大AI 婴仔的尸体，警方伫社政单位立管的名单发现讲有阿婴仔拢无去注意放射，就去找这阿婴仔的爸母，因为伊无固定住的所在，伫早暗找着人的时，嘛无看到阿婴仔，确定讲伫大牌发现的尸体就是因的囡仔，这对爸母嘛已经向医生检方侦办。当去事故现场，新市某一个大牌，才当是警方找到查甫红婴仔尸体所在。但警方调查，这个查甫红婴仔出事了后，无依照规定注仪表，加上爸母无固定的住所，社政单位真侪该找无人。今年10月，互人立管，交互警政单位去倒找，到18暗时，总算找到囡仔的爸母，不过已经无看到红婴仔。就2、3层都是要抱着，意思就是他们俩监视过，看不出来了，已经都黑黑的了。对，放很久了，应该是2、3个月，在桥下2、3个月。后续的部分，家访中心持续与警方密切合作，然后指派儿保社工协助配合收集相关施政。
并依法提起独立告诉，确保儿少权益。经过了解，这个囡仔的爸母经济上较弱势，拄开始无法度甲阿囡仔好好照顾，好社政单位来测试脆弱家庭案件，由社福中心社工追踪关怀，嘛提供饲囡仔指导，初期状况算稳定，后来因搬出失联，社会局主动请警政单位去调查，一直到最近才有眉角。后续若父母已有违反儿权法第49条情事，社会局会依102条进行裁处。另社福中心还是会协助相关的丧葬家庭需求的服务。本案已经报请台南地方检察署全力侦办。拄开始，这个爸母无要讲阿囡仔伫倒位，后来成立因囝已经过身，到底是疏忽照顾，也是牵涉到其他原因才死亡，就爱搁等相关单位调查。台南地检署已经指定检察官指挥侦办，后续会以检方验尸结果，启动相关保护甲处置机制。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再来看婚姻关有警察歇困，发现那存有诈骗的车手，准备要犯案，随着通知同事来支援，马正顺利地抓到车手，现场嘛查扣300万。这个穿黑衫的查甫人伫咧便利商店门口行来行去，真可疑。有一个休假的警察甲因某伫咧附近看到，用手机甲录起来。但这个可疑的车手入去被害人的车内，被进行投资金变高的时阵，互赶来现场支援的警力以现行犯抓起来。从我们警察局要到现场，我们怕来不及，所以当天这个搜证的部分是先发现这个车手人其实是我的老婆，她先帮忙拍照，然后跟我们告知车手的讯息之后，然后我们同仁到现场之后才马上来做监控。民警团队有案必办，全时备战，休假不打烊，打诈不手软。云林警方讲，这件案件被害人进前已经被诈骗270万。接到消息讲，伊搁要在面交时阵，由于附近休假的警察伫咧现场监控，小命顺利逮捕压制这个车手，依照诈欺洗钱防治等罪嫌移送侦办。另外，台中最近有一个婚姻人免领30万，帮助一个家己讲是叙利亚军官的查甫人返来台湾。该男子编造自己于叙利亚执行任务时，被转送至泰国遭拘留，急需新台币30万元作为返台费用。本分局同仁耐心向李父说明诈骗集团惯用的手法。好佳在拢顺利阻止民众被诈骗。警方讲，真侪诈骗个案拢是先打电话惊甲你熟悉，叫你诱惑伊是杀人，这种方式来骗你。那无就是编一寡讲伊是外一个军官、工程师、医生，人伫咧国外被拘留，就要纳赎金，或者是要钱返来台湾的理由，甲你骗，大家爱提高警觉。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桃园机场的接送区团讲明年1月份开始，要利用科技执法，停车超过3分钟，就可能会收到红单。有民众是认为3分钟上短咯，航警局嘛正是讲明年会开始利用科技执法，也毋过是强调讲会先来试办宣导，4月份才会正式来执法。LED 看板下科技执法违规政策测试当中，桃园机场航廈接送区传出明年1月开始科技大执法，规定免停超过3分钟，若无会开罚。大部分的民众是支持，不过有人认为3分钟伤过短，若拄到上车落车人多，行动不方便人，或者是甲外国人沟通较久，就可能被俘虏。我们一般都是客人出来，我们才会过。如果客人已经出来，是不会太快，3分钟完全合理。如果有轮椅的，3分钟不可能啊！而且你跟客人沟通，有时候他讲语言不通的时候，也会delay到很多时间啊。入境接送区为黄线地面写大大的，甲他提供临停上车，禁止空车临停字样。航警局表示，桃园机场路份量大，甲航廈道路空间有限，常常违规停车的代志。为避免影响接机甲行车的冲突纠纷，所以就规划试办科技执法2年。因为车子很多，那你如果停太久，后面的车会进不来啊，然后它就会造成大塞车。本案为国际机场首创措施，科技执法设备正式启用前，将于115年1月1日起宣导3个月，不取缔告发，并于115年4月1日临时起正式启用。航警局表示，科技执法处理违规会在1月进行宣导，4月正式执法。未来若是为方便，停等超过3分钟，会全程自动翕相录影，而且开单处理。若拄到有行动不方便旅客，这因素基本上会看情形摆渡3分钟，再发来设定。记者综合报道。
花莲的光复乡2个月前做大水，有5个人失踪，其中有一对细龄的翁仔某，家属是表示讲，因为挖到衫甲部分的骨头，也毋过检方检验发现这毋是人的骨头。怪兽每回甲土卡起来时阵，失联4年的老翁仔某因的后生拢伫边仔看，伊甚至是逐工拢来现场，希望会当有奇迹。面水沟挖到爸爸常用的出门的那个旅行背包。 妈妈的肚子跟爸爸短裤很大结果反而没有像这2天我们还是有挖到一些骨头。花莲光复大水灾到即马，还阁有5个人失联，其中包括这对4年的老翁仔某。家属自10月13开始，伫咧因家附近的菜园坳，10个有找到衫甲牌啊，还阁有一对长15公分、宽5公分的骨头。随通报警消监监视单位，为求慎重本分局立即报请花莲地方检察署检察官指挥相验经于12月18日完成相验确认该骨骸为非人类的骨骸，已排除刑事的案件。本来就是找到爸母，不过要监视不是人的骨头，家属真失望。我们希望花莲县政府继续帮我们找母亲，甚至找其他罹难者。这个过程中还有就是他们给我们的挖土机太小了。 那个地方那么深，家属希望官府会当改派大型机具来挖，这么挖的工作是消防局1个月1批，到现在还阁有5位失踪者还未找到，家属是拢无放弃希望。记者综合报道。环境部统计，全台湾24万栋厝用到的低岩的石棉，高雄市都有将近3万栋是全国第2多。所以民众伫拆除了后，是当申请环保局来载。 也毋过，民意代表就发现讲，若要等到拢处理好势，恐惊着爱超过70天市政府嘛表示讲，因会各向中央来争取补助，较紧来处理。箱站包装内面的塑料袋建材，外站改用太空包玻璃，后尾由高雄市环保局人员请客用清运厂商再造，清运人员一天上少爱清10个点。 真侪民代接到电情，塑料袋清运等上久啊。经过环境部统计，全高雄大约有3万栋塑料袋的建物，栋数敢若比台南较少，排全台湾第2名。因嘛发现，若以高雄平均一档清理750栋来算，去年全市总量大约5万多栋，算来爱超过70档才清得完。议会在审议这个市政府送进来这个垫补案的时候，那这笔预算其实只能处理部分的量能而已。那整个高雄市有数万户有这样子废弃石棉瓦要去清运的这个问题。市府回应，塑料袋是早期建材，高雄推动塑料袋建材废弃物清除处理补助计划，今年是第2档，清未完是因为3度2风台造成。加市低的也是迄较有利用啊，其他人无利用迄啦。主动要拆的除非讲政府有想讲要甲拆安尼啦，啊无伊就放伫遐都也无啥利用着啊。因去年3坨台风过境，有大量使用石棉瓦用户屋顶受损，短期间涌入大量民众申请案件，因经费不足，造成受理案件清除期程稍有落后。到114年3月为止，高雄已经完成565件塑料袋废弃物清运。不过原本核定的补助已经用完啊，加上全部的清除预算加中央补助金额，真差有几啊千万，将会当年变预算向中央追加补助经费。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既然有议员接到民众通报，讲暖溪拢是泡台水公司是先停止抽基隆河的水，环保局嘛去现场检测是无验到重金属，嘛建议水公司先换所在储水。规个河面拢正坡，有几落10公尺长，那亲像规大片石嵌伫河面。透早6点半接到民众通报，市议员连运电随赶到现场。伊讲11月27油污染事件都无过偌久，竟然还有人敢伫短时间内排放污染。事情在风头上面，那怎么有人这么白目啊？粉碎水库的水还没有能够来之前，那我们这个上游的部分更要加强来取缔。初步研判，这个坡是为河水排水管出来，连议员都讲这毋是头一届。环保局校正了后，随有查有数，研判坡是为暖溪汇集的生活垃圾水排出来。初步检测水质无油污染，嘛无重金属，不过确实污染源还搁伫调查。是不是社区的消防设备坏掉，还是说洗车业？但是我们沿线稽查目前都没有发生这个状况。
现在还在查。八斗抽水站外下晡看到水闸门凊悬，互基隆河水排到水尾。台水公司讲，知影有污染，遂停止为基隆河出水，改由新山水库供水。目前检测水质拢伫正常的范围。目前是供水是安全的，我们抽水站附近的这个水池先做检验采样的检验。那如果符合这个水源水质标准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才会继续来抽取基隆河的水源。这届污染地点离抽水站更较近，敢若1.3公里。确实污染成分，环保局表示爱搁进一步检验。面对污染这么多，环保局认为时代变化，基隆河即马流经过人口正密的所在，也搁有工厂区，建请水公司评估改换出水口的所在，确保用水的安全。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有人力银行调查指出，讲今年6月毕业的毕业生食头路无到半冬，有3成6已经换过2个头路，有可能是因为薪水上低咯。目前的起薪大约是33000外块，也毋过甲主计处统计的薪水中位数38000外块是差真多。主要是你可以跟我讨论一下，你想要算什么？算我的那个婚姻好了。25岁张小姐伫电商平台做2档歌，薪水敢若3万块，所以伊兼职学算命，经营塔罗牌低影音，真侪民众会伫网络找伊算命，一个月会当加赚2万多块。我是只有利用下班可能6点到9点的时间去经营，就是每天都会更新大众占卜图文，然后有客人喜欢的话，他们会自己来私讯我，就是会想要找我占卜。另外一位24岁谢小姐是今年拄毕业的大学生，现在当咧做山工，有饮料试饮、主持人兼展览活动的工课，一个月敢若做15工，会当赚4万至5万块。伊讲虽然工课无固定，不过比正式的头路更较好赚。因为兼职的时薪是比较高的，尤其是接活动，因为接活动就是属于比较临时的工作，他们时薪都会开比较高。那像 PG 的话，就是有400到600左右。根据人力银行的调查，今年6月份毕业的毕业生已经有3成6换头路啊。进一步问换头路的原因，分别是趁少年加试看卖啊的，对薪水无满意，甲工课成就感无够，拢加做因归去甲头路实施的原因。这次调查之后，也发现说，大家呢认为应该薪资要落在39000左右。也因为如此呢，像我们这次调查也有近50%的这个新鲜人，他们会期待自己呢有一份正职工作之余，也希望自己还有一份兼职的工作。根据主计处的统计，台湾人薪水中位数是38000外块，不过拄出社会食头路人平均起头的薪水敢若33000外块，薪水收价含因其他有落差，所以有48%的少年人即马拢会兼其他的工课来做，补贴家己的收入，希望会当增加生活品质，过少年人想要过的生活。记者陈亚轩、林旭凯台北报道。新竹县动保所今年9月查到一间非法的猫仔探诊场，救出35只健康状况无介好的猫仔。经过这几个月照顾，即马是拢已经真健康、真高水咯。其中有29只完成法定的天数，今仔嘛开放一般民众来领用。好棒！大大粒的目睭实在真古水，这个猫仔过去拢因为破病、健康出问题，经过动保所照顾了后，即马已经恢复健康。因为这猫仔拢是公猫，以目前外面的市价，大家拢爱5万至10万。拜5透早开放领用，就请900人来登记。开心啊，比中乐透还开心。我本来就有一只了，对，然后就是有想说再给他一个班。我是因为这个品种很亲人，所以就是才考虑就是来这一次参加这次活动。这摆拢总开放29只猫仔，予民众领用。动保所指出，除了用抽签以外，领用的人需要通过饲养的知识测验才有资格，要确认新主人有相关知识甲责任。考试的项目大概有包含对于动物保护法的一个基本的观念，然后还有有没有多重防伪吼？猫咪在饮食上面的一个限制，还有猫咪如果生病了，它后续的一些医疗，它在我们饲主要有一个基本的一个认知。认养回去之后，我们都是会透过一个不定期的电话访查，或者是到家访。来确保猫咪的一个生活环境。未来动保所会无定期追踪查核，确保猫仔拢得到好的照顾。动保所表示，无抽到签的民众嘛莫失望。动保所内底有足侪古锥的狗仔跟猫仔，也需要民众做伙关心，甲因带登去饲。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
又到国际保育鸟仔乌面腊杯过冬的季节咯，因飞来台湾的路线拢会经过西部沿海。最近10冬，有少数几只捌出现伫台东地区哦。最近这3日，有民众伫太平溪的出海口看到一只有派卫星发报器、甲脚环编号12以的乌面腊杯伫台东出现。早起，这只派卫星发报器的乌面腊杯，伫太平溪出海口找食的，有当时也搁缀着规定的水鸟伫咧休困。这几天有人发现，敢若是派着珠宝的这只乌面腊杯，真侪鸟友拢走来看。这是第一次观察到这种有发报器的哦。我也第一次观察到。台南县野鸟协会讲，乌面腊杯伫咧过冬向南平飞的时阵，路线会经过台湾的西部。不过最近10年伫台东也发现几只，今年是第一遍看到有派发报器的乌面腊杯。将有翕到伊的脚环顶头的编号是12E，是2023年伫韩国北放的。迄当阵也阁是细只鸟仔，今年飞来台东真罕见，可能是方向影响伊飞的路线。从韩国那边是往吹北风的话，说不定它可能直接下来。或许会比较有机会从台东这边登陆。有一个带卫星发报器的鸟友，那个黑皮过来，大家都很开心。它应该是很有意义啦。鸟友讲，即马太平溪拄好伫咧种地，这只乌面腊杯有可能会互工程惊到飞走，就会趁机会赶紧来看。要不也提醒大家，点点啊看就好，唔通甲伊惊到。记者综合报道。农业部推动动物科学应用3R的原则哦，以取代减量，佮有经济化来减少全国饲养动物使用的数量。农业部嘛表示讲，最近10冬已经有减少全国饲养动物使用数的9%咯。早起嘛专工来表扬优良的机构，佮特殊贡献的专家。那以目前国内的实验动物的使用，主要在于科学研究方面。那当然有少部分的是那个在教学的部分。我们不会去以数量为我们的减量目标，因为毕竟还是要兼顾到那个实际上的科学应用的需求。那这个部分我们必须就科学应用的一个需求的一个前提下，让实验的研究人员或者是机构能够去落实一些人道管理，这是比较我们关切的部分。农业部表示讲，会伫115年启用新的饲养动物领导管理系统，透过资讯化加导入 AI 来提供全国大约180间动物科学应用机构的饲养动物的照顾，嘛继续甲国科会来推动替代科技，会当来兼顾科学研究加动物伦理。嘉义市的林森西路等下改善人行道，所有桥倒摆民众无细力去弄掉护栏、跋倒。嘉义市政府的工务处嘛表示讲，会来要求厂商得爱加强护栏的警示，嘛提醒民众得爱注意。嘉义市连接车站文化路的林森西路，即马当咧进行人行道的工程。前几天有民众的行车记录去验票，有一台机车伫这个路段向阳去弄到边啊施工的护栏，人车拢摔入涂骹，加载后壁的车辆无搁弄去。我都要执行的，唔单那种执行嘛，去那个护栏啊，可能防尘啊，是安那的款。工地主任表示，影片戏的迄天是礼拜，现场无施工，所以嘛无工作人员，对方嘛无报警，代志发生的原因无法度确定。嘉义市政府工务处表示，这个工程除了外口的护栏以外，内底嘛有互人行的临时步道，都有按照交通维持计划内容来进行，呼吁民众经过要特别注意。在外侧护栏的部分的话，我们也会请相关的施工厂商加强护栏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警示的部分。迄天当事人弄掉了后就离开，警方甲消防事后有到现场，嘛联络到当事人，当事人讲无要报案。警方表示，这个施工的路段内底有留互人行的所在，所以机车的车道有较矮，赛车、骑车经过这个路段，车速唔通上紧，以免发生意外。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渔业署为着要减少碳排哦，按什么伫宜兰头城的乌石港，佮有家人的北斗啊渔港来设铺龙铃发电的设备。也毋过有渔民是表示讲，这款设施哦，毋捌设伫渔港的边仔，因烦恼讲若风台造成损害，会影响到航道。渔业署嘛表示讲，会搁伫地方来开说明会，来甲居民沟通。
宜兰乌石港港翠一级爆发附近是渔船重要出入口，暗过渔业署规划，要透过桥箱在外边离岸300公尺，差不多4.2公顷的水域，设波浪屏发电设施，让渔民是真烦恼。好像我们这边乌石港被当那个白老鼠，因为好几年前我们有在，他们好像有设置那个风电，有一个。设在乌石港那边啊，然后一次台风来的话，就全部什么都没有。渔民认为目前国内也无渔港设波浪屏设备，乌石港不应该做变鸟子，因为这除了东北季风、热天也常常风台。那设备因为风台损坏，阻碍航路，会严重冲击渔民作业。爆发向外延伸设施，由海流拿海沙，加速渔港它的问题。所以说，假如说一定要来执行这个波浪能发电的话，是不是就是要请多来跟我们在地的渔民沟通。渔会也表示，会甲渔民协作会，渔业署应该充分回应渔民的记录，佮提出详细的回归机制。根据渔业署规划，波浪屏设备除了乌石港、基隆北岛渔港也是示范点。发电特电除了供应渔港电力，也降低渔产品化他家，方便外销甲国际。目前有离岸设甲、环期性两种，会透过意见收集，了解设多几种模式对渔民作业影响详细。那也是希望能够跟渔民沟通完，看看有没有比较好的方案来推动这个绿能的设施。渔业署最近针对这案件，伫地方开说明会收集意见，针对渔民的记录表示会继续沟通。县政府指出，目前这就上限也在沟通阶段，无实施的时间。县政府乐见绿能发展，按过希望渔业署甲渔民充分沟通了后，佮提出上好的就上方案。记者综合报道。伊甸基金会精神疾病照顾者服务专线已经10档了，嘛接过2万多通的电话。因发现讲社区针对有精神疾病病友的家庭支持的资源是严重无够，所以病人常常都爱伫厝邻甲病院来去去。基金会嘛呼吁政府应该爱强化社区支持系统。喂，精神疾病照顾者专线，你好。接电话志工是欣言，伊是伊甸基金会精神疾病照顾专线志工，也是精神疾病患者的家属。因真了解这款家庭的困境，也讲出照顾小弟的过程拄到的困难。亲像出院了后无资源小接，小弟就无法度出门，也无法度和社会接触。伊也用家己的经验来陪伴其他的家属。复发又再回到医院，然后回到医院之后，出院之后又回到家，回到家又检居，然后就这样检居打工复发这样子，就来来回回就这样2年。这2年就是我身为家属，我跟我爸爸常常不知道他在这个时候他的病程是哪个阶段，然后他有哪一些选择，他哪里可以去哪里，除了检居或打工，然后打工他身体状况又不好。伊甸基金会成立这个专线已经10年，接过2万多通电话。对当中发现，这个精神疾病照顾者上需要的是社区资源，但因为社区的资源不足，致使因着爱伫厝内和病院两边来去去。伊甸基金会表示，希望政府会当强化社区的支持系统。未来社区的支持的服务，就是能够越来越丰沛。然后让各样的服务在社区长出来后，我觉得不管是家属还是精神障碍者，他们都可以就是在社区里面过更好的生活。那医院出来以后，就有个地方是可以让他们在这里就是可以发展，然后可以跟就是一般社会大众，大家就是还是可以回归社会好好的生活。伊甸基金会和民间团体表示，虽然精神卫生法已经修法，但搁伫政策和资源整合的部分也是有进步的空间，包括安怎申请安置的所在、后续就业的问题。民间团体呼吁政府爱整合社区的资源，重视精神疾病患者家庭伫社区内多元的需求。记者陈心彤、曾俊佑台北报道。高雄捷运甲高雄市的公车顶一站甲台语的站名登录音幕，也毋过所有民众反映讲有几啊台地号名拢谈唔到。业者是表示讲会来尊重在地法的读法，所以嘛已经登录了。后一站凤山。捷运到站用华语、台语、客语放送站名，听起来无啥问题。不过顶一站民众坐捷运轻铁，煞听到车顶放送，甲凤山念作凤山，顶山念作顶山，互袂少在地人愈听愈介叫。香港这环境有台语老师建议，台语的语调念法变化济，不过亲像地号名的部分，也是爱尊重在地念法较妥当。台语较特别，伊阁有所谓的文言音甲白话音，所以有时阵。你讲一定有啥物原则吼？
歹势，我甲你讲，真正无迄落原则。毋过有时阵吼，咱咧讲地号名嘛，会佫牵涉着讲历史的进展。那捷运甲轻铁的第几站名，国民众掠包，高雄市区公车三名加上站也变做3名加上。其实国际公司甲高雄市公车联管会是顶一站才小煞甲第几个站名登录，想要到发音拢有错误。捷运的部分17透明已经修正，即卖大家听到的放送拢是正确的。国际表示，进前因定录音，有搁请监察院推荐的专家学者指导，针对大家建议，因会诚心接受检讨改进。高捷公司近期会搁请咱专家重新搁检视一遍，如果和在地发音有所出入的，会改做以在地发音为主。是在今年初才接到这样子的一个指令暑假期间才开始进行的暂播的录音才刚转给业者。其实监察院对去年开始要求相关机关爱甲大众运输的站名放送改革较在地化的。虽然高捷甲市公车伫这过程中有出现重大，不过民众反应伊嘛随改，展现对在地民众甲大基本的尊重。记者柯家如邱朝阳高雄场报道。日本正出名的柑仔是恶魔京都菊高校乐队，佮有东京农业大学第2高等学校的乐团，又佮来到台湾表演哦。昨暗嘛，甲咱国内的总警高级乐器机队做伙伫西门町演奏，那么做伙来欣赏。穿柑仔色服装，配合轻快又佮整齐的脚步，菊高校吹奏乐部一个出场就变作是全场的焦点。12月18暗时7点40分，乐队对西门町出发沿路行，行路两边人客家甜一甜，民众摕手机仔，只是为着要甲柑仔色恶魔的魅力翕落来。那是菊高校来自日本，互人讲做是翡翠起司的东京农业大学第2高等学校吹奏乐部，这回也来到台湾，头一届甲菊高校同台演出，关东、关西2大乐团合作，互现场的气氛热烈滚滚。台湾在地高等学校同款来参加，总警高级乐器机队伫2大日本吹奏乐团面头前表现也真出色。3间学校拢总326个学生组成一个超大型的队伍，一路行去到中山堂广场进行定点的演出，现场噗声、话休声直直甲催泪。第1场就是从这个游行的现场出发开始，哇，这个哨角已经吹响了台日友谊的音乐盛会。这场柑仔色恶魔甲翡翠起司的合作表演，毋但伫台北演出，接落来，佫会去到嘉义、高雄、甲屏东等地来进行交流。活动会持续到12月2日，互全台湾各地乐迷拢会当感受这场热情澎湃音乐盛会，也为台日之间留下共同难忘的青春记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西班牙种葡萄的面积是世界第1，当地有业者用10天的时间培养出新的品种，或者红毛葡萄，皮甲肉拢是红的，食起来是酸甜啊酸甜哦，较亲像是樱桃。伫英国的市场，即摆是卖甲下叫。西班牙产菜色果子的重要省市阿尼梅里亚省的市场卖这款红葡萄，外表看起来无啥物特别，解甲一喙，伊的肉甲一般的葡萄无相像，亲像樱桃同款红叽叽。You can use it for fruit salad. It's a nice color for it. Encuentro está dulce, pero tiene un toquecillo ácido. Bueno, el contraste está muy bien. 这款红皮红肉新品种的葡萄，红号名做红梅葡萄，是伫墨西亚一间药种的公司开10年培育出来的，因要用基因改造，是用互相配种的方式，甲会当食的葡萄，甲结集专用的较老的红肉品种，甲因交配。It's very manual process. Well, the process is very similar to the process of creating other table grape varieties. It starts in flowering time, in which we take pollen of a variety and we use this pollen to fecundate the flowers of other varieties. So fecundation takes place, and inside of the berries, it is creating an embryo that takes the genetic information of both parentals. So out of those embryos, we generate population of hybrid plants that have the traits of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at we are looking for. So our job is to evaluate thousands of hybrids to select the best ones.
葡萄的外皮有丰富的花青素、贝类芦醇等等抗氧化的物质。研究人员讲，初步的实验显示，暗梅葡萄的抗氧化物含量比普通品种的葡萄更较悬。不过，因也强调详细的数据，该等进一步的研究才会当证实。西班牙是欧洲重要的农业大国，有欧洲的菜篮甲果子园的称号。其中种葡萄的面积是世界第一，目前大约有6公顷的土地种红梅葡萄，4个月时间就会当收成。主要是小企英国，高城拢伫马300岁咧卖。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下晡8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3度。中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4度。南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6度。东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4度。华岛地区上低16度，上悬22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晡3点，咱再会。